是机械一的，然后那团名真的很奇怪，所以就先不讲。然后我现在要来介绍我们的团员，在我左边这个是祖正平，他是机械系篮球的权威，篮球界的马英九，篮球界的蔡机械系所有关于篮球的事都是他主导的，就连大二的学长对他来讲也只是业余青年。他是篮球界的教父，在篮球界他只看得到他自己。好，再来这个是南一中电机升任，他曾经创作92届南一中毕业的毕业歌，校园为之疯狂，他很猛的男人。然后我是机械系最卑微的人，陈松涛。然后我们要唱的歌是还是会。绿的。日出之前，能不能再看眼你的脸？在离开以前，能不能再说一些真心的诺言？能不能给我更多的时间？就躺在你的身边，把这画面紧紧的脸，温柔的肩，记在心里面。还是会害怕，醒来不在你身边，有时候害怕，从此不在你左右。或许我还是会不知所措。从今以后没有我，你会不会太寂寞？在日出之前，能不能再看眼你的脸？在离开以前，能不能再说一些真心的诺言？能不能给我更多的时间？就躺在你的身边，把这画面，你紧紧的脸，温柔的肩，记在心里面。还是会害怕，醒来不在你身边，有时候害怕，从此不在你左右。或许我还是会不知所措。从今以后没有我，你会不会太寂寞？太寂寞。醒来不在你身边，有时候害怕，从此不在你左右。或许我还是会不知所措。从今以后没有我，你会不会太寂寞？寂寞，
谢谢。喂，好，那个因为时间的关系哈，我们一次请就是一组请一组评审评，这样会比较流畅的进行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先请那个一样是乐团的 Crispy 吹乐团帮我们评这一组。嗨，你们好。刚刚那个吉他一开始没有声音，有点可惜，但是后来就是临危不乱，表现非常的就是专业。那就是你们那个彼此之间的那个，就是那个 grouping 要再更在一起一点。你们3个人感情怎么样？不是很好。如我所料，没有，大家你们那个练团的时候要更就是看着彼此的眼神，然后跟着彼此心中的那个律动继续前进，这样子。好，加油啊！好，我们谢谢，请不要逼我想团名的表演。然后下一个表演是冒号 D 的表演，让我们欢迎他们，谢谢。